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人生如梦》戏一场。说起印度，想必大家都不陌生，都称它是一个开挂的民族。许多人对他们的印象也并不好，不仅是他们的饮食习惯，还有卫生方面的问题，都是让人无法理解的。印度的基础设施也是相对落后，印象最深刻的就是一辆火车上挂满了许许多多的人，火车外面的人看起来都摇摇欲坠，生怕他们一不小心就会摔下来。印度的火车运输条件就如同我国30年前的水平，一直以来中国的高铁是享誉世界的，在世界处于领先水平，与印度相比，我们中国还是领先一步。有印度旅客来了中国坐火车之后呢，回国说中国的火车很脏，1个月只洗5次，还不如他们的干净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一起来和小编了解一下吧。实际上并不是像他们所说的一样，我们中国有自己独特的清洗方式，而印度还是保持着传统的清洗方式。中国清洗火车的方式相对印度来说更先进，洗1次可以抵得上他们10次。中国的火车还有专门的人打扫，清洗起来也没有那么复杂。火车的车厢相对来说还是很干净的，这一点上印度是比不了，所以并不存在中国火车比他们火车还脏的说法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喜欢我的朋友请点击关注我哟，我们下期再见。